小伙伴们大家好，我是老蔡峰。这期咱们继续高达0079的剧情回顾。上期说到，白色基地击退了南巴拉尔的复仇部队，阿姆罗也见识到了青之巨星南巴拉尔的厉害。之后白色基地找了一处安全位置整顿休息，众人也打算好好放松一下一直紧绷的身心。阿姆罗在地球的老家距离白色基地行驻地不远，所以他决定回老家看看已经很久没有联系的母亲。当他到家时，却并未发现母亲的身影，家中只有几名喝得醉醺醺的联邦军士兵。询问后，联邦士兵告诉阿姆罗，这里已经很久没住人了，所以他们才在这里喝酒听歌放松一下。阿姆罗只找到了小时候玩过的一个人偶，看着手中的人偶，阿姆罗想起了离开家时的情形。阿姆罗と離れるのが嫌ならお前も来ればいいんだ。ごめんね、アムロ。私は宇宙の暮らしって馴染めな。此时喝得烂醉的联邦士兵走到阿姆罗身旁，并声称可怜阿姆罗的母亲已经在战争中身亡了。阿姆罗听闻后无法接受，从家中跑了出来，刚好遇到一个卖水果的阿姨被联邦士兵欺负。一名士兵将钱扔在地上，很没礼貌，让阿姆罗满是不爽。阿姆罗呵斥士兵让其将钱捡起交给阿姨，可士兵不肯。愤怒的阿姆罗一拳直接将那名士兵打倒在地。另一名士兵见状，一脚踢飞了阿姆罗。随后阿姆罗被两名士兵按在地上拳打脚踢。阿姨认出了阿姆罗是他女儿科米莉儿时的玩伴，他不断央求两名士兵放过阿姆罗，并表示不收他们的钱。士兵听闻后才放过了阿姆罗。从阿姨口中得知，她丈夫和女儿科米莉都因战争而死，留在这里的联邦士兵已经被联邦总部抛弃，所以他们才会如此无组织无纪律的生活。阿姨告诉阿姆罗，其母亲在难民营当志愿者。听闻母亲还健在的阿姆罗喜出望外。告别阿姨后，阿姆罗飞奔向树丛之中，然后驾驶隐藏树丛的核心战机来到了难民营。就在阿姆罗准备将核心战机藏起来时，母亲发现了他。十年未见的母子二人再度重逢，感动不已。一个老头建议阿姆罗先藏起战机再去救也不迟，毕竟此处离疾风前线很近，时常会有疾风军前来侦查。白色基地这边发现了疾风前来侦查的巡逻机，布莱德让龙驾驶核心战机前去击落对方。龙运用娴熟的操作击落了敌方一架巡逻机，另一架巡逻机也被命中，但还是让其逃脱。龙的核心战机也在交战过程中被击中了燃料区，他只能暂时放弃追击，先回白色基地休整。白色基地中，雷达监测员发现巡逻机逃向了阿姆罗家的方向，布莱德决定联系阿姆罗将巡逻机彻底击溃。阿姆罗这边被母亲带到了难民营中，假装是病人。阿姆罗告诉了母亲自己是如何一路来到这里的。母亲得知阿姆罗的父亲失踪后非常难过。就在此时，疾风的士兵闯入难民营寻找可疑人员。他们先前听说有人见到敌机在这附近出现过，难民们为了保护阿姆罗都声称没见过什么敌机。疾风士兵询问无果后只能离去。突然阿姆罗收到了白色基地发来的通讯，发出声响，直接引起了两位疾风士兵的注意。阿姆罗的母亲告诉二人，这是自己受伤的孩子而已，可士兵并不相信，决定一探究竟。没想到阿姆罗直接开枪，将其中一名士兵击倒在地。另外一名士兵见状，吓得拔腿就跑。阿姆罗从床上跃起，追上前去，连续开了数枪，也未命中。あの人たちだって子供もあるだろうに、それを鉄砲向けて撃つなんて、戦争なんだよ。得不到母亲理解的阿姆罗，还是要继续完成任务。他驾驶隐藏的核心战机找到了敌方巡逻机。阿姆罗追击时，巡逻机在疾风一处军事基地坠毁，不过这也让空中的阿姆罗被敌方发现，他们派出数辆战斗机将阿姆罗强力压制。幸好此时凯驾驶运输机运来了高达，凯和阿姆罗决定进行一次空中组装高达的尝试。高达的首次空中组装成功完成，高达加入战场。在高达的强势攻击下，疾风的这处军事基地被摧毁。白色基地来到此处，接应阿姆罗一起离开。阿姆罗与母亲做了最后的告别。原本连虫子都不忍踩死的阿姆罗，如今变成了这样。这便是战争带给人们的身不由己，所以和平才是大家最应该珍惜和守护的东西。第二天，白色基地迎来了马基洛达的二次补给，这次是由联邦总部下达的补给和维修命令。布莱德很疑惑，他们并非正规军，为何总部会如此重视？马基洛达表示，联邦总部是不会放弃白色基地的，并且在不久后将会派出一位长官过来指挥作战。可现在，联邦与疾风在欧洲有一场大规模战斗，所以联邦没有多余的兵力前来支援白色基地。如今白色基地的首要任务就是继续与敌方交战，并且在战斗中获取疾风的数据并进行收集。其实说白了，就是让白色基地成为了做实验的小白鼠。布莱德听闻后肯定十万个不愿意。马基洛达表示，若不是雷比尔将军求情的话，白色基地成员擅自使用军方机密武器早就被处死了。所以现在白色基地成员应该好好表现，争取立功才是。阿姆罗听闻马基洛达到来，找到二人想要看一眼大姐姐，可是却被布莱德叫回去好好休息。看着阿姆罗依依不舍的眼神，马基洛达叫住了阿姆罗。
他告诉阿姆罗，好好休息也是驾驶员的分内工作。听大姐姐都这么说了，阿姆罗只好乖乖回去睡觉。第二天，马基洛达跟随运输机离开了百色基地，半路上却被疾风的巡逻队发现，便报告了附近的根据地。根据地将仅存的一台扎古派出前去拦截运输机，并派出小型战机小队前去辅助扎古作战。数个回合后，马基洛达的运输机被扎古命中，十分危急。白色基地雷达监测员发现运输机正在战斗，布莱德决定让白色基地前去支援马基洛达。没想到阿姆罗主动请缨，要驾驶高达出战。如此积极战斗的阿姆罗还是布莱德第一次见的，于是他答应了阿姆罗的请求，派出高达前去支援。阿姆罗像打了鸡血似的朝着马基洛达方向狂奔而去，然后轻松挡住了敌人，让马基洛达安全离开。不过阿姆罗在树林中遭到了小型战机部队的围攻，阿姆罗无法对裸露在外的驾驶员进行攻击，因为他无法看着活生生的人在自己眼前被自己杀死。小型战机部队人员趁机在高达四周盘旋，并将早已准备好的爆破炸弹贴在了高达的致命点，然后运用远程攻击引爆炸弹，意图炸毁高达。阿姆罗运用盾牌抵挡时，盾牌上的炸弹被击中爆炸。这时候阿姆罗才反应过来，高达被敌人贴上了炸弹。随即他不断挥动高达之盾，产生强大气流吹飞对手。此时白色基地赶到，吓退了小型战机部队。阿姆罗只能将高达驾驶的空旷地带将炸弹拆除。通过扫描后，阿姆罗发现这些炸弹是定时炸弹，并且此时的炸弹正在倒计时，但具体爆炸时间未知。如果强行拆除的话，定时炸弹会立刻爆炸。精通机械和电脑的阿姆罗让众人远离高达，他自己则是留下，找出所有定时炸弹并将其拆除。疾风的小型战机部队发现阿姆罗在拆炸弹，很佩服。毕竟阿姆罗不知道具体爆炸时间还敢拆除，很勇敢。在阿姆罗的不懈努力下，顺利地拆除了四颗炸弹。可是最后一颗藏在高达的脚下，位置很刁钻，阿姆罗无法钻入下方，只能疯狂用手挖土。白色基地成员们见状，不惧危险地奔向了高达。众人齐心协力将小林送上驾驶室，把高达的腿抬起。阿姆罗顺利拆除炸弹，并将其搬上了战车，随即立马将拆除的炸弹运到了一公里之外。最后在倒计时结束之前，成功将五颗炸弹摆脱。话说这个炸弹的威力也太过夸张了吧！疾风小型战机部队队长见状，声称要见见这位勇者，于是他们伪装了一番后，开着车子前往了高达。俺たちはここの実機の青年団よ。これからも頑張れよ、大将。じゃあな。众人回到白色基地休整之后，继续出发。不久后，白色基地收到了附近联邦空军的求救信号。布莱德派出阿姆罗驾驶核心战机前去探查情况。阿姆罗来到求救信号发射点后，发现是一座孤岛，而且此时联邦的战斗机已被击落在了海滩上。阿姆罗降落后，发现联邦驾驶员被绑在了坐凳上，而联邦士兵的武器已被人搜刮干净，一件也不剩。阿姆罗将两位士兵解开后，进行了应急救治处理，可其中一名士兵因为伤势过重失去了生命。就在此时，阿姆罗遭到敌人的石块袭击，阿姆罗将那名还存活的士兵扛到战机旁进行保护，可是那名士兵的生命也走到了尽头。于是阿姆罗掏出手枪射向了藏匿暗处的敌人，对方攻势减弱后，阿姆罗找到了攻击者，没想到竟然是三名孩子运用石块袭击了阿姆罗。他们呵斥阿姆罗让其滚出小岛，态度极其坚决。阿姆罗无法对小孩下手，准备回到核心战机离去。就在此时，一台扎古出现在了阿姆罗面前。孩子们见扎古出现后，立马上前告诉驾驶员情况。这名驾驶扎古之人名为库克罗斯德安，德安曾经是一名疾风军人，如今带着几个孩子隐居在这座孤岛之上。不过德安并不想与阿姆罗之间进行战斗，他奉劝阿姆罗交出武器然后离开小岛，可阿姆罗怎会相信这样的鬼话，决定与其开战。阿姆罗深知凭借核心战机想要战胜扎古十分困难，只有命中其核心位置才有机会击败对方，于是他发射炮弹出击，却被对方灵活的身法避开。阿姆罗调整位置后继续释放第二发炮弹出击，没想到德安操控扎古运用石块出击命中了炮弹，炮弹在阿姆罗附近炸裂，让核心战机失去平衡。核心战机坠落海面后，阿姆罗也昏了过去。等到阿姆罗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躺在一个小木屋中。阿姆罗立马出门查看情况，却遇到一个女孩。女孩名叫罗兰，她告诉阿姆罗是德安救了阿姆罗，并声称德安打算将阿姆罗放回去，不过在阿姆罗伤势痊愈之前可以在这里休养。阿姆罗一心只想着自己的核心战机，立马前去寻找德安。コアファイターを返してください。返したら君だって私を倒しに来るんじゃないのか。コアファイターは探し出しますから。于是阿姆罗便开始了寻找核心战机的工作。然而他找遍了整座小岛，也没能发现核心战机的踪迹。看着即将落下的夕阳，阿姆罗内心焦急不安。罗兰找到了夕阳下的阿姆罗，阿姆罗以为罗兰是德安派来监视自己的，可罗兰却说德安不是阿姆罗想象中的那种人。阿姆罗回答道，德安骗小孩的技术确实一流，没想到却被罗兰一个大嘴巴子抽了过来。他怒斥阿姆罗什么都不了解，不该妄下定论，即便是孩子也不可能说骗就骗的，况且这些孩子都是死心塌地地跟随德安来到这里的。阿姆罗反问罗兰为何德安要照顾这些小孩，罗兰却让阿姆罗自己去问德安本人，并声称德安非常看好阿姆罗，
只要阿姆罗能够摆脱志气，就能成为一名优秀军人。白色基地这边一直未收到阿姆罗的联系，很担心。龙驾驶核心战机四处找寻后，没有找到任何线索。第二天一早，白色基地雷达监测员发现了异常，一个不明飞行物正往阿姆罗失踪的岛屿接近。布莱德立马派龙驾驶核心战机前去小岛一探究竟。阿姆罗这边在山洞中度过了一晚，可他刚起床就被岛上的那三名小孩呵斥，他们让阿姆罗赶快滚出小岛，并不断用石头扔他。阿姆罗不断劝诫孩子们，可他们仍然固执己见。就在此时，一架扎古挂在战机下方出现在小岛上空。阿姆罗见状不妙，立马让小孩们赶快隐藏起来。可是他们早已被扎古发现，并遭到了扎古的袭击。孩子们脚下的支撑点被扎古的攻击击碎，小女孩掉落。幸好阿姆罗迅速上前将小女孩救下，并带着孩子们躲避。阿姆罗迅速奔向德安的木屋，告诉德安扎古来袭，并让德安交出核心战机。阿姆罗要与扎古对抗，德安还未来得及回复，扎古已经瞄准了众人。德安见状，立马带着阿姆罗奔向隐藏核心战机之地。此时龙驾驶核心战机也来到了小岛，并发现了扎古。就在此时，阿姆罗驾驶核心战机冲出瀑布与扎古对抗。扎古被阿姆罗吸引后，对着核心战机扫射。德安驾驶他的扎古冲出瀑布，迅速出击，撞飞了敌人。敌方战机立马对德安发动了攻击。此时龙飞在阿姆罗身边询问发生了什么情况。阿姆罗表示其中一台扎古是同伴后，白色基地赶到。布莱德让阿姆罗回到白色基地与高达躯体组装后出战。阿姆罗驾驶的核心战机顺利合成高达后出发，随即锁定了敌方战机，并用火箭筒将其击毁。高达顺利着陆后，阿姆罗想要帮助德安击溃敌人，可德安却让阿姆罗不要出手，自己来对付敌方扎古。没有武器的德安准备给阿姆罗表演一手机动战士肉搏战，孩子们也在为德安加油打气。德安声称自己必须赢。龙和阿姆罗对于眼前的情况困惑不已。我是子供たちを殺させはしない。德安驾驶扎古运用机动战士格斗技打败了敌人，孩子们也对德安的崇拜更加深厚。德安告诉阿姆罗，只要他还活着，吉翁就会不断派人前来，可他也不能保证每次都能获胜。德安忧心忡忡。阿姆罗见状告诉德安，他已经找到了根源，因为德安想要保护孩子们的决心很大，所以常常会启动扎古的侦察系统观察小岛附近情况，而恰恰这是一把双刃剑，在探测的同时就会暴露位置。于是阿姆罗驾驶高达将德安的扎古扔进了大海之中。孩子们不理解，不断责怪阿姆罗的所作所为。德安阻止了孩子们，并告诉他们这位大哥哥做得很对。阿姆罗希望德安能够和孩子们一起在小岛上安静生活。这期视频主要是讲战争对人们带来的各种创伤和无奈。接下来白色基地会再次遭遇兰巴拉尔的复仇部队袭击，这位青之巨星能否完成卡尔玛的复仇任务呢？预知后事如何，且看下回分解。我是老蔡峰，我们下期见。